找到这条线，找到电源线和主板连接这条线，把它剪开。现在呢，基本上都是，昨天请假了啊，就早上好像要找一下，给他打个一样。把这里剪开，然后用这个短的螺丝刀，把它拆掉。拆掉，用螺丝刀把这里拆掉，螺钉拆掉。用钳子钳住里面，扭个方向就可以取出来了。电源线取下来，然后换上新的，一样的道理。放进去，里面，然后两个方向，把螺钉装回去这里。里面先接好线，之后接地线的顺序。然后用扎带给它绑回去。扎好，剪刀剪掉，然后放回去，盖好内壳就可以了。